地下格斗场，铁笼 K9， 从未赢过冠军赛的改造人，但今晚他不能输。冠军铁臂，全身9成改造，连胜47场，未尝一败。开赛前最后一刻，他在自己的左臂里找到了不该存在的东西，他被卖了。铃响，铁臂没有试探，直接全力 K9 闪过了第一拳，但他的左臂慢了 0.3 秒，第二拳到了，他被逼到角落，左臂的反应越来越慢，那条被动过的电路在吃掉他的信号。他用那只被动过手脚的手臂硬接了那一拳，电路断了，限制解除了，铁臂第一次后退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他面对的不再是一个挑战者，是一头被放出牢笼的野兽。